娜，这么多了还不够啊？不够，再多来一点。想吃好吃的，你还不多干点活？花200多买了点羊肉和羊排，今天给小叶美美吃一顿。咱们先来给它切开。切好的羊肉和羊排，先来给它腌制一下。来点洋葱、姜、蒜末、生抽、蚝油、白糖、食盐、辣椒粉、料酒。下手给它抓匀，腌制半个小时。小叶，趁这个时间，你去把锅加热，把土给我炒热。又让我炒土啊？不让你炒土，挖它干啥？娜娜都炒热了，正好羊肉也腌好了，咱们来给它包到这个羊肚里边。娜娜装不少呢。那是，别看它小，装的可不少。装好之后，用棉绳把口给它封住。风一大，一会儿我只好转移阵地了。打死我了！这雨下的，换了身衣服，咱们继续。接口处给它来一根竹子，防止一会儿胀气。土也差不多炒热了，咱们给它舀出来一半。包好的羊肉加进去，封上土，焖烤它2个半小时。哇，娜娜这土都有肉香味了。要不你先吃2口过过瘾？小叶，我先给你剪开尝尝哦。你看里面的汤汁，小叶馋不馋？那你这羊肉做的又咸又嫩，太好吃了。那这谁发明的？真好吃啊！